今天找这条溪流的源头。今天又一个人来爬山了。之前天天下雨，天气不好。今天这个天气不错，蓝天白云。这里有一棵好大的板栗树。这山上蚊子好多哦，等一下要点一个自制的蚊香。这里有一颗天南星，这里有一颗银杏，上面挂果了。骑着我的战马1号，本来就从前面这条路准备登山。好 ，Let's go。现在我们穿过这个村民的这个黄瓜地，还有柑子地。这里有个小的水渠，应该用于这个农田的灌溉使用的。这里有一条小小的路，我们跟着这个路，还有这个溪流，这个山谷上去看一下有什么收获。然后这个入口的地方就看到了这个金樱子，金樱子现在还没有成熟，成熟的时候可以再来泡酒。这里还有这个千金拔、千金藤，这个做盆景应该也挺漂亮的。好，我们往前走，停下来的话蚊子太多了。Let's go。然后这里发现一株不知名的野果，应该不能吃。有认识的朋友吗？回去的话，我搜一下，然后再附上字幕。点上一个自制的蚊香，把蚊子熏一下，要不然太多蚊子了。好 ，Let's go。前面这里来到一个小水坝，这个植物叶子挺轻的。这里有几株，还有几个烂木头，好多蚂蚁。这边有个上山的小道，长满了草了。那边看不清楚路，应该的话会有一条路，沿着这个溪流往上走。那边的路没有找到，那我们就从这个比较草多的路走吧。这个溪流里面走不了了，水太深。对面感觉也没有路，先看一看。好 ，Let's go。现在我们走的这个林道还算好走吧，虽然说有些地方还是要修一下。下面就是这个小水沟、溪流，下面看样子应该没有路。现在距离这个溪流有个20米。我们沿着这上面这个山脊道一直往前走，应该是沿着这个溪流往上的。好 ，Let's go。哎呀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从这个上面切下来，切到这个溪流下面了。哇，又潮又湿，湿度太大了，我眼睛都看不清楚了。然后这里看见了几个漂亮的木头。这个做鱼缸的造景，这木头挺漂亮的。这里还有一根，带不出去太重了，我不得不烧一点纸，烧点烟，熏一下蚊子，蚊子太多了。再看一下这木头，
非常的硬，非常的漂亮。都不想扛出去了。这木头都是非常漂亮的。先把这堆纸烧完先，修整一下。等一下我们就沿着这个溪流的边一直往上走了。上面的那个树木太茂密了，一路披荆斩棘，现在我眼睛都起雾了。好，休息一下，等一下 ，Let's go。这边刚才又找到2个好漂亮的小品木，这个放在30的鱼缸、60的鱼缸都非常的好。这个又有孔又有洞，木质又硬，啊，这个完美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一个小丛林也是硬邦邦的，不管这样子放，竖着放，横着放，绑点墨丝，太完美了。这个2个要收了，虽然现在才刚刚开始徒步，背着吧，等一下也不会往这里回了。这里面湿气太重了。Let's go， 兄弟们，你看这里有一棵4米长的赤蓝飘枝，这个飘枝漂亮。现在我们另辟蹊径，走到上面这里有一个方汇的水渠，应该这里可以走出去。等一下我们回就往这边走了，这边路应该好走一点。这个赤蓝漂亮，特别大了，大家猜猜有多少年？这个赤蓝根部从上面飘过来的，这个直径应该也有个5厘米左右，大飘枝，好漂亮。我们沿着这个水渠往前走吧，这里有一个小毛毛虫，我们这里叫这个叫吊死鬼，上面有一根丝线，掉下来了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前 ，Let's go。现在我们又走到这个树林里面了，这里发现了一个陷阱，大家看到了没有？是一个网，应该是用来抓鸟的，一直延伸到上面，这边延伸到河边，做了一条蓝浆网，可以抓那些什么小动物，钻进来可能就缠住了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前走，就在密林里面，星空顶。好 ，Let's go。各位小伙伴，现在我们来到这个半路的话，有这个溪流分叉了，这边一条，这边一条，感觉这一条是没什么路，这一条旁边还有一条路可以走。下面的话，这边是种的桉树了，应该在村民那边靠近村庄比较近一点。这边是往下流的。现在我们选择这一条溪流走吧。好 ，Let's go。这里发现一只小蟾蜍，小小的，哎，别跑，看一下。巴巴赖赖的，这是只蟾蜍，感觉还挺萌的，虽然没有那个田鸡那么黏糊糊的。对，这个当爬虫养应该不错，可惜今天太远了，不想带回去，带回去可能也被闷死了。这个当爬虫挺好，慢慢吞吞的，懒洋洋的，你看，它又不跑。好，走吧。
多抓点蚊子。走，挺萌的，呆萌呆萌。然后这里还发现一棵野生的茶叶，野茶叶。继续往前走，披荆斩棘 ，Let's go！ 兄弟们，前面出现了一个小瀑布，这水也很清啊！啊，有一只昆虫在这里喝水，要么就在产卵。从这里过去，到前面这个小瀑布看一下，这个石头特别的滑，要踩稳那些。我操，跳过来了，走。哦，哇，哇，这景色不错。哇，这里好凉快啊！你看这个风，吹的这个烟都一直往后面跑。哇，这个地方凉快，这个风，自然风。看我们这个烟，吹得好快的。哇，这个要怎么上去呢？可能等一下要从这个山上走了，从上面翻越过去。这里的话是从这边攀岩也可以过得去，但是今天这个水太滑了，路太滑了，这样太冒险。我们还从上面走那个陆地吧，这个小瀑布。这里有一个好漂亮的飘枝，你看这蚊子多厉害，戴着手套都被叮了。那我们再欣赏一下这个美景吧。这负离子好强啊！啊，好清新的空气。一个小水塘，这里做一个营地不错，那里还冲了好多的木头，待会去看一下。然后这墙壁上好多苦苣苔，还有秋海棠，啊，这边也长满了。这个鸭爪木特别漂亮，阴性植物。摆在室内种植也很漂亮的，这个可以观叶，上面好多鸭脚木，时尚莲也有好多。好，我们在这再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就往这个山上，沿着山脊翻越过去。这里发现几颗野生的栀子，现在挂果了，啊。虽然还没有黄，但是这个青色的也可以入药的，清热解毒，煮水喝。摘一点回去吧，不然的话，过段时间有那个虫，它就会长虫的。啊，好大一颗这个栀子，野生的纯野生栀子。小一点的就不要了，我们摘这个大的。这里有一颗。这里有人应该来过，这个山苍子的树被砍了一截，啊，这里有个大的，啊，这个不摘也是在这喂虫的，暴殄天物啊！我们摘回去放段时间，放在冰箱里面，或者说晒干，晒干了之后也可以拿来泡水、煮水喝。这个是清热利湿。
夏天的时候上火啊，可以用这个煮个水喝，可以降火的，是一味中草药。哇，等一下这个山可能有点难度哦。好，我们再找一找，摘一点。这个太小了，不要了。哦，等一下找上山的路，可能要往回折返一下，要不然就从这边上。好 ，Let's go。这里好多百花选啊！我现在已经上到这个瀑布上面了，这上面还有个小水潭，水也好清。这里有个小瀑布，上游。可能要溯溪了，这两边感觉都是峡谷。看到沿着这个林道，60度的陡坡爬过来的。这里好多百花藓，好漂亮的百花藓。有好多弹竹叶。这是个悬崖，有个6米高。这有棵刺楠，准备开花了。好，连到这里，继续往前。好多时尚莲。哇，这里有个漂亮的刺楠，已经自然拿弯。看这一棵，啊，一个弯，上来又一个弯，长在这个悬崖边上。哦，这个有一个大大的回弯。这瀑布冲下去，好凉爽啊！这里，然后下面那里有一个小瀑布，这是上面的上级瀑布。这石头上特别的滑，走这边干一点的地方吧。这个两边是峡谷了，这个跨度有点远，看要从哪里跳过去。前面那里。好，我要放下手机了，继续往前走。Let's go。来到上面，溪流潺潺。那这里有一棵野生的珊瑚礁。煮鸭子、煮鱼、炖猪脚、炒牛肉，啊，这个放进去味道特别的香。等一下摘一点，前面两边又走不了，又要从这个林道旁边走了。好，这里好多棵，这边也是，这一棵大的珊瑚礁树，摘一点吧。等一下中午泡面可以放一点。哦 ，Let's go。哦，现在来到这里又有一个瀑布，这个池子有点大哦。啊，等一下走进去看一下。
这个特别的漂亮。这里洗澡也很舒服，有个大大的池塘，应该有个60-70个平方吧。这个池塘，天然泳池。现在我们来到这个瀑布前面，这个池子又静又深又深的，啊，会不会有皮带啊？感觉这种环境应该有皮带，而且是带花纹的那种皮带。啊，这瀑布太漂亮了，我们又要从旁边绕上去了。好 ，Let's go， 欣赏一下美景。各位，从这边山绕上来，绕了一个圈，来到这个瀑布上方。哇，这个好滑！从这里一滑的话，就滑滑梯下去了。上面能够晒得到太阳了，感觉快要到山顶了。好，继续往前走。现在是11点20，上午11点20，再往前走一走，上面好像还有一个小瀑布，我们到那个小瀑布那里就吃午餐。好 ，Let's go。走到上面，这里到处都是这个蕨类，感觉来到了侏罗纪公园哦。看上面有一棵那个野茶花，现在正在开花，这个树好大。看这下面掉落的花朵，啊，弄一下就碎了。这边还有好多那花瓣，好漂亮，有股清香味。这里也有好多，一片，啊，这都是蕨类。好，继续往前走，这溪流越来越小了，应该快到源头了，应该还有1公里左右。好 ，Let's go。走上来100-200米，这边又有一个小的瀑布了。啊，这里就比较滑，慢一点走上去。滑溜溜的，这石头上全是青苔。上面全是蕨类，大大的蕨类。啊，有一个滑滑梯瀑布。啊，这里要一个脚印走啊，不能跳。啊，这个石壁上特别的滑，哦呦，有点打滑了。看一下怎么上去，从这边或者这里。单手操作手机不方便啊！啊，就从这边吧，保险一点。这边跳一下，等一下摔一下的话，手机掉水里，人也掉水里，无从撤手，安全一点。上来了。哦，这个瀑布小一点，但是这里冲了好多的树干下来。啊，这里有个脚印，应该有人来过，没多久。哇，这个瀑布舒服。
好多树枝啊，这种地方容易长皮带。啊，这个地方又要找路攀上去了。这个旁边应该上不了，太滑了。欣赏一下这美景吧。这个水池应该也有个1.5米到2米深，就是树枝太多了，不然这里又可以晒得到太阳，洗澡应该蛮舒服的。好，等一下找路 ，Let's go。现在12点整，来到这个上面这个位置是有一个小小的瀑布了。现在12点，准备吃中午。今天体力有点透支了，中午就在这里休整，休整完就往回走。今天就不往上走了，今天先走到这个位置。把包挂起来，刚才掉水里面，鞋子和裤子都湿了。到这里晒一晒，休息一下，晾干了之后，下午再往回走。好，今天先这样，走到这里，等一下往回走，看一下是往水路走还是往山上走。回来的路上找到一条非常好走的林道，1米宽的林道，应该是村民上山走的路。这个林道走得舒服，下次可以直接从这个林道穿到那个山顶上去，可以省很多时间。下次直接走到那个折返点，直接往上走。这个松树被割了松油，满满一袋子。下面这一棵也被割了。看这个刀痕应该是蛮新鲜的，就最近割的。这个林道应该是这个村民放的这个水管，饮用水的取水管修出来的林道，非常好走。下次就直接走林道了，不走溪流了。这边有一条下山的路，这边有一条，这条路大一点，我们走这条。然后这里还有一条上山的路，四通八达。准备下山吧，这里有点风和凉快。漂亮的百花雪。这些路应该是勾松油的人走出来的。好，Let's go。